第五题，16x 次方 y 三方加20x 三方 y 四方除以4x 平方 y 平方，这是被除数两项，而除数只有一项，所以我们利用分配律化简，因此原式等于16x 次方 y 的三次方除上4x 平方 y 的平方加20x 三方 y 的四次方除以4x 平方 y 的平方，因此等于数字除以数字，16除以4等于4， x 的四次减两次变成两次， y 的三次减两次变成一次，一省略，加上20除以4等于5，x 的三次减两次变成一次，一省略， y 的四次减两次变成两次，所以第五题化简变成4x 平方 y 加5xy 平方，这个是第五题。第六题，负12x 三方 y 三方加9x 四方 y 四方加18x 五方 y 五方除以3x 平方 y， 被除数有三项，除数只有一项，所以三项除以一项，原式等于负12x 三方 y 三方除上3x 平方 y 加9x 四次方 y 四次方除以3x 平方 y 加18x 五方 y 五方除以3x 平方 y， 因此等于数字除以数字，负12除以3等于负4， x 的三次减两次变成一次，一省略， y 的三次减一次变成两次，这个是第一项，加9除以3等于3， x 的四次减两次变成两次， y 的四次减一次变成三次，这个是第二项，加18除以3等于6， x 的五次减两次变成三次， y 的五次减一次变成四次，所以第六题化简变成负4xy 平方加3x 平方 y 三方加6x 三方 y 四方，这个是第六题的结果。